那好装好。来，那么这是新宁的一个景点啊，金光山很有名的。它属于中国国家的森林公园。好漂亮！真好。好漂亮！所有的人都搞掉。哦，可以。你现在可以的。哇，你过去跟谁？我帮你，我巴士。好。小朋友。哎，小朋友。好的。今天take a photo 没？老板拍个吧。这是这样啊。好，再来一个。啊。哦，不错。不行，好了，好，挺好。那我帮你录下这一个神光庙。骗你的，你问你爸爸呢？好了，给你自己录一下。哦，我自己不要了。慢慢你跟够感啊，就，看看，该这个，你该多的。上面这个字“兴旺安宁”就是“姓名”两个字在里面的“兴旺安宁”。抱抱啊，喂！还可以吗？好中意哦，好中意。对，挺好的。这个拍的挺好的。啊？让我说，就是山上有庙，庙里面还有一个这个叫石鼓大王，一个雕塑。到了吗？这城隍庙？不是，这里是其中一个我也很久没来了，我们上去看看怎么样。也很高兴。大家石鼓大王的这个钟。在这里。走得快。你也能真好。我妈才是鸡，好。这个是新做的，这是。哦，新做的湖。对，但是那个墨池是在另外一个地方。哦 ，OK。Hey West. I got this. Which for which I am. 这是桃花源。弯到这里，弯到那里。弯到你的 wait for a bit, and you feel like you're hot. 我们爬塔上面去望望杏林啊。给你来。哇，他那个塔都建的，我也信不过。不正选黄色呢？喂，哪个？四面都会闪。
那个房子啊，那么多一模一样的房子，那是发展商他们定的。那个非常厉害了。从这里可以看到整个森林的。那这边高楼是这边往过高楼。这就神冈山的美指寺。这个墨池寺的话，它是在这里一个古迹啊，这是罗探花啊，它在洗毛笔的一个地方，读书洗毛笔的地方啊，它种了一个探花。之前一个是流通的喎，真的。一条河，泻河的，也变到流通下。哦。现就毛人最主要是啥？之前俺读书的时候就是贵州本岛，就来这个酒店过，比河水，比水就山泉水来的，毛也挺厉害，探花的。探花。下面回了没？孔子爷爷没？回了。